用手擦去脸上眼泪，一听到儿子要被抓去关，老妈妈一脸惊恐。没想到儿子一番孝心，上山打猎，现在却被判刑，要去坐牢。就算检察总长提出非常上诉，儿子暂缓发监，但老人家还是很担心。大概有一点知道了，因为我有还有一个姐姐，还有两个妹妹，他们这几天都在我家里陪她。 上山打猎，现在却面临牢狱之灾。王光禄的布农族同胞纷纷赶来关心，原来他因为94岁老母亲希望吃到山上野味，拿捡来的猎枪、狩猎猎到保育类山枪和山羊各一只，被誉违反枪炮弹药管制条例、野生动物保育法等罪，被判刑3年6个月。妈妈很舍不得，我看他们都跟妹妹啦、姐姐啦都抱在裤子一起。 原本预定15号发监执行，不过由于检察总长严大和已经提出非常上诉，现在入监暂缓执行。母子俩感谢外界关心和帮忙，但是只因为枪是捡来的，不是原住民自制，就因此被重判3年多。王光禄的姐姐也替孝顺的弟弟打抱不平。我也吓了一跳，说：“哎，怎么会我弟弟会变这样呢？”哎，就是，想了也是，不想不晓得怎么讲。 不止家人，族人也对司法重判感到不解，因为上山打猎本来就是他们的传统文化，但法院认为原住民只可以用自制猎枪，且要经过申请，不可以用捡来的猎枪打猎，最后还是判决有罪。记者赖永成台东报道。